想，是否要等到成功没落那天，才能回到主面前？时间经过再晚，现在就回应他，我再次清拆借我，起来做金盘者，听信福音的火炬，起来为主发光，看见你的人，看见你的荣光。我们同行所有3天是信心，把福音传遍世界每个角落。我们虔诚献上自己为祭，不要误会这一生都在上，心中愿那本来渺小的我们，继续等候主先为主守望。神奇的呼唤从十字架传来，那是他在呼唤你。你在迷茫徘徊，在世界的一角，一点转转，寻找人生的方向。是否要等到成功那天，才能回到主面